在日新闻来关心东山的消息，台南市政府呢继续咧推动大新型的观光发展，全力争取东山嘉义公路道路品质的提升，嘛已经得到精尖计划公路总局核定的2亿4400万，将会改善东山5条道路，明年讲对完工。 东山生产的咖啡是东山有名的农作物，不过伊脚岛的观光道路无平，台南市政府为了提升道路的安全，开2亿元经费做改善工程，能够把这个地方加紧把它优化成功，那这样的话，对于地方产业的发展像农民的农产品的再进再出运输，还有观光客的这个进出，都会变得更方便。 每35公里的路预计明年完工，希望借这摆路面改善的工程，提升道路安全。除了改善路面以外呢，我们也会把一些街道做一些整理。黄伟提市长就任以来推动溪北区的建设，其中伫咧大新营地区已经争取到65亿经费，希望做整路的改善，会当提升民众用路的安全，迈当带动观光。 我是林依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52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